第一次录晚上的上比赛，感觉后面都看不见。还有他们组的。对啊。可以去哪里？都热起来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好鸟，本来说要改室内场。好鸡巴！嘿，嘿，嘿。走到哪里球就飞到哪里。好诶。对，然后这种街它都没有一个弧度。
就还是有对。结果要打外。到现在我还是这样。这样台大。换过，打到那里，因为我知道，然后里面的就有人转，里面只要撞回，或者是比较。小哥。要几个寿司？交易啊！他们自己以为。所以那一球明明超高。他们在热身。老婆。对。哦，对，他们在哪一边啊？他们加队战。